服好性感哦。你衣服怎么这么性感啊？啊，居家嘛。谁居家会穿这样？不是吗？居家不都穿这样吗？有默契，我超喜欢这样做。对，这样做你家里就很舒服啊，在家里就是要这样啊。今年给糟了。没事，没有，我不敢。真脏。元气，你看这火烧到背后。对。元气，我对不起你。我对不起你。真的够。你当时改名叫做詹永琪啊，我买当甲你小真真。有点线。哎呦，我被车外抢了。你多。就你们一直扑来扑去哦，因为刀这边下来。还要再继续。扑。因为我常常想到一个故事。北屯山区是之前我甲你搁拄着的所在，你即马是要讲我甲你？不是，出现伫咧遐。啊！对啊，安尼。好好欢迎走起来。这里面我头会一直冒哦，除非我坐着，所以整个趴不下去。不是这样子呢。他只会躺着。好，那我等一下打死你当他接到了。太大只躲。今天是我跟王妍希暌违半年之后的对戏啊，可以看不我们好久没遇到王妍希，一定要等到我死了。今天我们收到剧本之后分场，就是他很兴奋的传给我说：“张正浩，我们要对戏了嘞！”我说：“哈哈哈哈！但是我看不到你啊，什么叫对戏？”对着空气，真的。对啊，很久，已经至少半年以上没有跟张正浩。你看你之前跟他都是爱的水深火热，然后后面就变态，现在在怎么样？我就看到那个 Tony 在强暴那个丽丽，我就想到我跟你的那个。你老板，这是讲回事嘛？你还讲一个真，你还喜欢张正浩的太太，你还请和你做太太。那个才叫强暴。专业户。可以，这个干嘛？先给王妍希2拳，然后他那种，然后那种享受的那种表情。酒后吐真言，张正浩的酒后吐真言魅力。美丽。张正浩对于这一类戏好像都很擅长哎。他很投入。开玩笑。但是其实说真的，就是拍那种戏，就是我觉得男生比较我觉得男生知道怎么拍，其实女生也会比较好，要不然有时候会很尴尬。对啊，我第一次跟他拍那个张正浩跟王妍希的第一次接触，完全是他指导的。那个吻戏。真的一样。我觉得是他教的，而且他叫我把他眼镜拿下来就丢，然后我拿下来怕眼睛弄破，我还看他。再来一次，又甜啊！就你那时候把他顾眼镜，我把你眼镜拔掉就丢掉，他为了怕我眼睛会摔破，他这样没有那种热情，一定要那种
就好像把我吃掉，我会想把它吃掉2因为那个时候是王延吉主动，我没有给过那么主动的吃，你就是比较像，要不然刚刚这边。然后最后那个我们不能拍太 detail 嘛，最后就是用手这样带过去这样子，然后这样进去了。嗯，用手去代表这个过程。在拍手的时候，手张开，然后明明我们是在这边，手张开，好。你要拍手特写嘛？之后拍手特写，我就用，我怕他的手不自然，我就说你手先放松，对我慢慢过去，好，慢慢划开，你们手张开，然后打开，我要进去喽，抓住我那天就是这样子啊。有吗？我觉得这样子。对啊，他也有感觉，就是我说我进去之后，你还不能马上握住，你要这样，我进去了，然后你再慢慢的有感觉的握起来。不太迎合我。可以。正常的播出画面应该可能只有画面，不会有声音，就还没有这么的显实。大家上那个声音真的是，我刚发的那个声音就是那个手部的 OS 啊。我就是要让观众去感受到那个玩一拍，他起身你玩一拍就起来。我起来有一句话嘛，你就起来，你可不可以再近一点？近一点。我被撞到你，我知道你在后面，我会下来。好来，然后你整个头这。好来。王彦希。我对不起你。我们这里不是这样子，不是我才要停止吹，我不回去了。张今啊，叫我下当的查某囝。来对，K， 最后 K 好，就来找囝。你动作我跟王张志浩，我买单带，袂不会给我给我。对不起，我是嫁予你，我无嫁予别人，其他拢想带。王张正浩，你这个不能讲 K 好。张正浩啊，甲下当的查某囝安怎来已经结婚啊？一定是张正浩讲着我，永远强烈的意念，甲我叫那等一下哦。怎么？来，眼睛回来。啊，你情况顺利。来，画好。北山区迄是咱搁拄着的所在，你即马是咧讲，咱两位。你去。恭喜。真是也不是很好，我知道了，我想说还好，刚还是我这个得意还好。在这个弄你啊，在这边过。他刚那个真实吓到，真的吓到，因为那个很容易吓到。我知道这个真实吓到，我忍不住想到之前张正浩在演戏的一堆系列，我觉得天哪，好真实哦！而且你知道要吓王彦希太容易了，他是一个好称职的人。平常当人被我吓就算了，现在当鬼不是来吓人，是还被人吓到。你真的很会吓什么他。鬼嘛你？你就你的性感的一面，你就开始自己这样拉。对，可是你要拉的，你要自己这样醉的那个，你看我们小兰花都。什么意思？你跟我把话讲清楚。不是因为呢，我表现都很精致，落落大方。自己讲到都嘴软。我没看过，你可以把它打地上。可以动吗？我没看过呢。性感的，所以。我今天红色的。你要性感一点，你这样子谁对你会有兴趣啊？我要。不是这样嘛，你不能这样子啦。你要先把它避开嘛。对，你要这样子，你要这样你就买嘛，对不对？你干嘛讲人家矮啊？我是身高啦，给他一个角度嘛。对。往这边抽起来。性很累。真喜欢必胜战袍呢。我就说今天这些戏他是靠他了，我刚刚讲过了。我可以直接刮胡写说演员自由发挥，这个演员应该真的是他很懂，他很懂，自己摆破是修啊，
正头上升，攻无不克。我没忘，对。他刚演那个你知道脚的那个，蛮好的，演的超好。对，你就照他这样演就好了。OK。正头上升，攻无不克。红色内衣来了，我没忘。等一下都来了。等一下都睡着了。大解放。好，来这场 OK，来下一场。哇，一次结束。老师啊，老师会很会。我很会，对。回来喽。8秒。我才知影，肯定这是我的真爱，我定卡。我是你的真爱，你的真爱在家。你的真爱啊！我也是，到时候有内容啊，也要看。他灯是关了，只有台灯吧？只有台灯吧？这台灯哦，这种台灯。就是亮灯又关灯又亮灯的话，你在那边指挥哦。我觉得不要每次都一次就 OK， 你知道吗？对，多修就。对，你就真的用尽全力的时候，啊对。我想帮你配乐。我是灵魂，我不是鬼，我是灵魂，是灵魂，好不好？我来嘴软。我会放这样的戏，我是灵魂，我不一样。作为狼佛，丘比特头，狼佛好老啊！狼佛反正有各式的那种，就可以让他回狼佛。他走的我还没有画，我直接这样。加油！啊，你免惊啦，我会保护你。哦，你尽量加不要紧，我尽量加不要紧，我会保护你。你要尽量大叫一下。对，你这个反应。是啊。对。我喜欢我是故意的。你讲 Angela 是要给你显示，我看你拿枕头了。你是要对我拿你的。大，知道了，哎，对呀。我看你这想要对我回来。拍他。啊，你都他脸蛮好拍的，会有声音，可是不会痛。好。哎，人家小公会做。家兄公会很久。大会正号房内外，正号房这性感内衣了。那有人咧去啦，无看过啉酒水的男女啊！我觉得今天我们应该都可以直接，大家先把自己灌醉了才好。蛮适合的，很真实。现在喝完之后呢，到我们要拍完之后离开呢，酒应该也醒。你们觉得怎么样？好像还不错，真的。而且你很适合演大 baby 耶。这是一个很大的妈妈，对，想到哪部片呢？哈拉普男秀。你蛮适合的哎。Oh my god！ 刚那一幕就是一个寻找，我们就是还没算。OK， 可以的。关注你。